2012年世界女子排球大奖赛总决赛，中国队以1胜4负成绩排倒数第二位。主教练于觉民赛后宣称，这次输球是输给了瘦肉精，因为保球员的饮食安全，女排3周没吃肉，导致体能体质下降。 这一番谈话引起了各界哗然，有评论指出，女排输球怪罪到猪身上。请看下面的报道。世界女排大奖赛是伦敦奥运会的前哨战，比赛自6月8号至7月1号在澳门、广东佛山、河南漯河及浙江宁波北仑4地举行，共有16支队伍参赛。7月1号，中国女排在宁波的最后一战连连失利，最终以1胜4负的总成绩排名倒数第二。 仅仅排在古巴之前。据了解，宁波赛事共有6支队伍进入总决赛，前4名分别是美国、巴西、土耳其和泰国。新京报报道，中国女排总教练于觉民在比赛后宣称，中国女排发挥欠佳，与参赛3个星期没有吃肉有密切关系。他表示，这次输球是败给瘦肉精，因要确保球员饮食安全。女排参赛以来已3周不敢吃肉。 导致体能体质明显下降，甚至有多名球员出现抽筋。于觉民的断肉论已抛出，即刻成为大陆各大网际网络讨论的话题。新浪、腾讯等微博更是一片哗然。那么，正是因为断肉3周，中国女排就出现了4连败吗？你不觉得很可笑吗？因为你怎么样，你不吃猪肉，你不能活了，只因为跟肉这个扯起来，我觉得根本就。 就是有点不大地的事情。话再说回来，因为有些运动员他们都不吃猪肉的，你怎么讲呢？对不对？有些人不吃猪肉，他一向是也是一个很优秀运动员。但现在这个不是说你没有猪肉吃就没办法训练，就达不到状态，根本不可能就是有这样子的缺口。广大球迷和网友认为，教练的断肉论搞笑，因为少林武僧从不吃肉，他们的体能功夫是如何练的？ 更有网民质疑教练是找借口。拉不了屎赖地硬，伪输球找台阶下。中国的体育制度非常清楚，这个里边牵涉到很多有一些背景的事情。表面上你看是这样子，因为这里边牵涉到一个啊，我会不会换人呢？按照通常惯例啦，就是说，如果你打不上去，你有一个连带责任的问题，你是不是该换人？而且中国我知道在体育界里有这样子的现象，就是说。 有人捧你，也有人黑你。你如果打得不好，那后面有的人会来顶替你。原中国大学篮球主教练具斌还表示，这件事情从另一个侧面也可以看出，瘦肉精已经搞得人心惶惶，人们对中国非常恐惧。据了解，北京奥运会前，欧阳鲲鹏和美国泳将哈迪2人因瘦肉精尿检阳性而被禁止参赛。 奥运会柔道冠军童雯因被查出瘦肉精成分克伦特罗，而被处以禁赛2年的处罚。另一位奥运冠军举重名将廖辉也可能因瘦肉精被禁赛。中国奥运赛艇女队选手黄雯怡在微博中曾经披露，1月21号总局下达通知，禁止运动员在吃猪肉，甚至在外羊肉、牛肉都不能吃。她还表示。 之前还能吃到从北京空运过来的安全肉，现在就连国家给自己运动员养的猪都查出了瘦肉精。他写道：“这个社会还有安全感吗？”